我马上就要到家了，他让我远离烦恼和忧伤，他带我走去回到自由天堂。来吧来吧，和我一起上路，嘟嘟嘟嘟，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，骑上我的小摩托，带你去看日不落，骑上我的赛马，带你去游我部落，弹起我的小乐器，为你唱首小情歌，让我追的不是酒，只是你的小酒窝。蜡笔小新看了都直呼兄弟，先来看蜡笔小新。再来看看王一博。你就是我的哥哥蜡笔小波吗？